这几天北农的群聚染疫的事情大爆发。事实上，这波疫情在五月中旬，在第一市场、在第二市场已经在燃烧了。但是我到昨天才看到你们的积极作为，亡羊补牢。你们的前进指挥所也设立了，也决定要快筛3000-4000人的疫苗，那阴性的快筛，阴性的要打疫苗。所以说，那些殷殷期盼的承销商也可以打疫苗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要赶快去做。同时，你们也在做疫调，但是你们在做疫调的时候遇到了瓶颈，因为北农人流足迹是跨县市的，所以到现在你们到底框列了多少？到现在为止，你们无法掌握的足迹有多少？所以本席可不可以建议，这些你们没有办法掌握的足迹资料，可以回收的足迹资料，可不可以报请中央，叫中央帮我们发细胞简讯，让收到细胞简讯的市民可以出来快筛，快筛可不可以？还是你们自己本身就有办法发细胞简讯，对不对？就对那些没有办法掌握的，要发细胞简讯啊！哦，再来要提醒市长，万华区除了中央果菜市场以外，还有渔产公司，还有畜产公司，哎，他们的营业形态跟北农、跟中央果菜市场是一模一样、一模一样的嘞。还有亚洲最大的批发及零售市场环南市场，环南市场的重要性不输给北农，不输给渔产，不输给畜产嘞。所以本席在这边强烈的建议，强烈的建议。在这一波除了来处理北农的事情以外，还要用相同的规模，要纳入位于万华区的畜产公司、渔产公司，还有环南市场。环市场，我们不要再看到万华在成为防疫的破口。我非常不希望，非常不希望，非常不希望万华再成为热区。市长，拜托。果菜市场、畜产、渔产、华南市场一定要列入，一定要列入在未来的施打的优先里面，好不好，市长？这个我们待会去讨论，因为果菜市场是特别复杂，因为它是全台湾都来，所以那个是畜产也很复杂，在叫卖鸡鸭鱼肉的时候也是很复杂。跟原报告这些我们都是一样啊，我们都在照册，我们会一所以说都照册，对不对？好，对。所以说市长，还有一点，在以后因为。就算我们非常非常非常不幸的进入第四期警戒的时候，传统市场还是一样要开放，因为它有关于人民的民生必需品，所以希望处理完这一波之后，积极的去关照传统市场的部分。这些人是负责的全台北市民的民生必需品，所以放在心中，放在心中。第二点就是说，疫情的发展已经到了中后期。你们一定要未雨绸缪，超前部署，超前设想，在疫情后要为台北市做什么？不要再像6月15、15号那天，85岁以上长者打疫苗的时候兵荒马乱、手足无措。所以，我本席在这里对于疫情的后期，本席有一个很强烈的建议。你知道，万华区是一个重灾区，是重灾区。我希望在这次疫情过后，影响最严重的万华，建议。他也是认为要提出去年类似的什么动资券啊、艺文券等的消费促销方式，要特别特别针对万华提出振兴地方经济的方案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就从振兴经济，就从万华做起，可不可以？我们会提出专门为万华的纾困方案。对，像专门去年一样的动资券之类的。还有最后一点，刚才台北市议会跟台北市政府所有官员跟议员都为了那。因为染疫而身亡的台湾同胞，我们默哀一分钟。本席在这边建议，我们募款募了那么多，3亿多，快4亿，可不可以为台北市染疫身亡的市民家属给予慰问金？可不可以？这一条哈，我们有成立一个委员会在哈，我们把这个意见纳进去的。因为我看，因为我们还是该支出先支出的，剩下如果有可以的。但是我们现在要成立一个，要好好思考。秘书长请，请秘书长成立一个委员会来处理。这个我们会建议中央，是不是全国统一比较好？时间暂停。